司机抱气，拿着扫把就冲到乘客座位去做事，打人还骂脏话，最后还想跟对方顶公鸡。来，老乡，老乡，这边卖三斤啊！我打电话吗？你先别看。当时公车从丰原到古关，山路蜿蜒颠簸。转弯时，当事乘客刚好坐在车尾，感受到身体不适，大声抗议要投诉，吵到同车乘客，就算司机柔性劝导也没用，才爆发冲突。然后一直持续在那边在说要反应，要怎么要反应，要报警的这个动作。那司机后来受不了，然后去跟他说：“哎，你讲话要小声一点。”虽然当事乘客跟司机没报案、没投诉，但冲突影片曝光，客运公司将会对司机进行辅导，避免爆发同样的事件。而在南投也发生离谱纠纷，黑衣男子手拿武士刀直逼修旅车威吓，还伸脚踹车，吓得驾驶赶快开走。立即派遣警力到场，拦停陈贤后，于车内起初犯案道歉。原来驾驶不满修旅车路上争道，故意逼车拦停，还亮出武士刀踹车，单纯的行车纠纷引发冲突，驾驶被依恐吓、为安等罪移送。记者曾伟翔、韩志兴、彭宇飞，南投、台中采访报道。